家好，我是那个大叔，很高兴来到我的游戏频道。今天继续带来全军破敌战锤3的对战影片。看到这么可怕的怪物，没错，今天使用是野兽人，而这只呢就是风羽兽精英版本。那它老样子也是有很可怕的技能，就是这一个范围内会让对方持续扣血。这一招我觉得让他在打步兵的时候会变得非常好用，而且外加接触的时候会有护甲破碎，这个非常的可怕。然后这边也有另外一个癫狂光环，范围内敌方的部队士气在50%以下会持续受到伤害，每秒4点到8点伤害。真的是不愧是在步兵群里面洗澡的单体巨兽啊，就是不一样。好的，我们来这边快速介绍一下我方队伍。正前方呢是大角兽群，没错，野兽人的最好的步兵就是他了。他的能力各方面都是非常的优秀啊。那后面这边呢是牛头怪，也是非常可怕的那个怪物步兵。那准备3队，没错，这种配兵方式就是要在一口气把对方的步兵群一口气直接展开，一口气直接斩杀，用非常快速度，用风羽兽，然后搭配这一些都是输出型的兵种，要用最快速度斩杀。那领主呢选的是这个黄铜蛮牛。相中的呢，也是他的作战能力啊，他的武器威力非常的高昂啊，而且破甲伤害也不差。然后呢，他这边也是有一些主动技能的啊，可以持续的造成那个每秒伤害，还有就是主动提升自己的伤害抗性，这些都非常的好。那这边呢，也有一些就是每斩杀一个模组，就会不断的提升自己的一些战斗能力，就是越战越勇的感觉啊。那最后呢，是2队的猎角兽突袭者弓箭手，这个没有什么太多需要讲的。那我们看一下为什么准备如此强大的斩杀步兵呢？对手是纳垢。坦白讲，我不是很喜欢纳垢，因为纳垢它本身的玩法是用消耗、用消磨的方式，等等，我们可以见识到它有多可怕。然后我们看一下正前方有掠夺者3队，然后还有纳垢灵3队，这2种兵种基本上就是拿来当盾牌这样子使用的。那输出呢，交给的就是遗弃者，遗弃者就是近战的输出单位，然后还有战车，战车也是输出单位啊，不要小看它。那旁边呢，拉了一个战争神龛，用来范围性补血，这个真的非常好用，很强悍。那我们这边呢，使用的是瘟疫之父库加斯。那携带的法术是有这个水滴型的吹袭法术，然后还有一个爆炸型法术，还有一个补血的魔法，主要就是带了这3个，非常的可怕。而且呢，瘟疫之父它本身也是具有范围性补血的能力，这边也可以看到，它影响单位是纳垢灵，而且瘟疫之父本身会自己可以召唤出纳垢灵出来，非常的讨厌。那最后呢，这边就是灵魔者啦，少数的远程攻击单位360已经算炮兵了，我觉得360已经算是炮兵的攻击距离了。所以远程输出就是靠着瘟疫之父以及灵魔者，那近战输出呢就是靠着遗弃者去输出，剩下的还有战车，这近战就是靠这2种兵种，那剩下呢就是拖住对方，这个就是在旁边补血就好了。好的，我们来开始进入决斗。
那瘟疫之父呢，本身的射程很远哦，是400。它基本上是一个炮兵兼法师，然后还有带范围性光环的人物。它一个领主用途很多啊。我们看一下，它首先攻击我方的领主，这地方有丢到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单体巨兽飞扑一下，对方这纳垢灵将近25%血量就没了。好，他这边直接在攻击我方的单体巨兽，但是不用怕，单体巨兽就是在步兵群这样疯狂的冲刺中。我们看一下，这一个飞扑下去，扑倒了不少东西哦，扑倒了不少东西，这个非常可怕。主要是他的攻击动作，应该说他的冲刺动作所造成范围真的非常适合在步兵里面穿梭。好，我们看，我又把它拉出来，再一次飞扑。哦，这一队你看，扑下去也将近25%的血量。他这样子反复的飞扑下去哦，对方步兵群很快就受不了了。而且加上士气如果低于25%，在这只风雨兽周围会不断的烧起哦，就会非常危险。那我方刚眼尖比较好的观众可能会发现，我方的弓箭手被战车撞烂了。那弓箭手反正是猎角兽突袭者，我本来就没有期待他有多大的输出，只是加减打而已。我方真正输出都是前排的单位啊。然后让风雨兽去扑战车，坦白讲不是这个好选择，但是已经没有单位可以扑了。已经没有单位可以去斩杀了，他只能去打战车或者是战争神龛这种东西。好，对方的掠夺者又回线哦，不过回线坦白讲问题不大。你看一下，扑一下，好，这个直接回不来了，而且会持续在烧血。那我们现在这边呢，就是尽可能把对方的战车跟战争神龛给处理掉，两个不能再留在场上。毕竟战车如果让它偷袭到我方的屁股，会很痛哦。战车打屁股不要开玩笑哦，你可能会内队可能会直接被击。那战争神龛呢，也自然不能让它留了，它一直会不断的帮队友补血。好，这个血量应该是回不来了。好，风雨兽呢又在不断的在扑击对方的一些回线单位哦。通常来讲，回线单位的话，风雨兽大概扑个2下左右，就差不多会回不来。而且它本身是单体巨兽，很容易会有造成惊骇。就算不造成惊骇，你在风雨兽旁边，你也会持续烧血，因为你回线的单位通常士气都会在50%以下，绝大多数。所以其实风雨兽你在这种残局的时候，它的能力会蛮强的哦。好，我们这边看到它不断的释放魔法哦，会非常的痛哦。但是没办法，我们现在只剩下瘟疫之父跟灵魔者可以打而已，只剩下这2个，基本上其他的东西都回不来了。我们看一下，一群牛头怪跟大小兽在围剿他，大小兽群。虽然说我方这边这2个队伍都没有反大能力，但是其实也是可以打，因为还是有带护甲伤害，打下去其实也还可以，只是没有反大家整，打起来会稍微慢了一点。不过现在是我方兵力占优势。我在这边，瘟疫之父又召唤了一个纳垢灵出来了。瘟疫之父召唤出来纳垢灵可以产生爆炸伤害，它本身会带一个自爆的技能，所以可以好好的使用。那这边呢，我直接用风雨兽飞扑对方的纳垢灵哦，非常快就会结束了，而且扑一下过后士气减少。然后就会开始持续烧血，我这边就基本上就是只用围的啦。我们看一下，瘟疫之父会活蛮久的，
我这边加速，因为这边其实没有太多的操作工具，那基本上就是尽可能的想办法让部队去包围住它而已。那刚刚又召唤了一次纳垢领弹，然后用爆炸，对我方不少部队造成很多伤害。好的，瘟疫之父的士气没了，那就开始进入烧血，等等就烧完了。好的，打完了，其实撑很久，坦白讲。那个瘟疫之父撑很久哦，我这边是有加速，对，感觉上没有很快，但实际上他撑了蛮久的。那这场其实基本上就是我方都是靠这种近战，应该是要讲我方这边近战全部都是这种菜刀队伍，全部都是输出，就是不跟你讲太多废话。然后对方这个不用讲，毕竟你这个掠夺者本身。那个防御能力本身就没有很好，要坦其实没有到很好。那输出也只有2队，就是遗弃者，其实这边是有6队啊，你要怎么跟人家打？输出不过来，然后补血其实也不过来，因为对方的斩杀速度太快了。我个人觉得啊，如果打比较会使用纳垢那种拖台前打法的话，我的想法就是尽可能的把所有的这种菜刀型部队全部拉出来跟他打，要不然你如果用普通正常方式跟纳垢打，你会花上非常多的时间。我个人会这么觉得，因为我自己在用纳垢的时候，其实也都是靠这样子用磨的，坦白讲很累。但是你只要进入到那种消耗战的时候，你会发现到纳垢的优势真的很明显。像刚刚最后只单靠瘟疫之父，他可以撑得蛮久的哦。这个就是纳垢的实力。如果他今天战争神龛有保留住下来的话，或者是他可能配一些神选者，那可能就不太一样。不过那可能就是这个可能要放掉，就是不能出到2个炮兵这样。好的，那以上就是今天所有影片内容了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帮我点赞并且分享出去。我是那个大叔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